持跟天父之间亲密无间的关系。如果中间有一点破口，会怎样？就漏掉喽啊！所以接下来，捆绑撒旦的符，圣经上告诉我们，在地上所捆绑的，天上要捆绑；在地上所释放的，天上也要释放。比方说，一个人他各方面都想不开、看不开，甚至要闹自杀哦，我们相信一个自杀的灵、死亡的灵在捆绑着他。那这个时候，或者有一些人他一直在对我仇恨，你说我有什么好仇恨的呢？可是我知道是一个愤怒的灵、仇恨的灵，或是一个疑惑的灵在那里。那我要怎么办？跟他交朋友呢？我们只能够一直为他祷告。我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靠主的宝血，我不是捆绑这个人，我是捆绑他背后绑住他的那个邪灵啊，那个压制他的力量。所以当我这样子祷告的时候，哎，圣经上说，在地上所捆绑的，天上也要捆绑。为什么这个人会被这样的一个邪灵所捆绑？因为那个发号施令的魔鬼呀、啊，魔鬼头拆了一个小魔鬼把他绑住。所以我在这时候奉主的名切断这个捆绑，那上面那个大魔鬼头再怎么发号施令都没有用了，因为我是奉耶稣的名。那在地上所释放的，在天上也要释放。当这个人得释放，那在天上那个天堂的门要为他开，天堂的行那个通行路要为他开。所以神给我们的权柄是能够践踏蛇和蝎子的，能够攻破撒旦坚固的营垒的。如果你没有容让圣灵内住，你永远没有办法明白灵界是何等真实，神是何等的愿意透过天使、透过圣灵来帮助我们活在这个人世间这么的纷杂、这么的污浊。可是我们却能够保持一颗清洁的心来朝见主，保持一个清醒的心，能够查验什么是上帝要赐福我的，什么是上帝要我把这些丢掉的啊，分辨得很清楚。所以还有，我们是天国百姓的福。我们既然是天国的百姓，以前你活在中国要遵行中国的律法，对不对啊？行路，那如果你是活在香港，那你现在要是开车的时候，那个驾驶盘在哪边呢？在我们现在是在左边，驾驶盘在右边哈。中英国、香港都是这样，你到了一个国家，到了一个地区啊，那个法律都不一样的哈啊，那个原则方式或生活方式都不一样的。那你来到美国呢？那来到美国，美国有美国的法律，包括美国我们现在驻长岛，哎，碰到红灯可以右转，在法拉盛一右转马上开罚单，每个地区都不一样。那么现在你是天国的子民，你是不是应该要了解一下天国的律法是什么？上帝要我们行事的原则是什么？怎么样让你可以得到天国的通行证？怎么样可以让你得到永恒的福？这个才是我们要花一点时间来了解的。当你了解了这个，你明白了这个，那么地上的国都有它不同的这个原则或者是法律。当然我们进到那个国家，进到那个领域里面，我们要顺服那个执政掌权的，甚至在那个当地，那就叫做自然律咯啊，那里的交通律也是自然律，那里的一切都是。可是上帝要救你脱离一些的捆锁，而让你有一些传福音的管道的时候呢，上帝要行一些超自然的作为，是不是？所以上帝要行一些超自然作为。超自然的作为从哪里来？从天国而来。所以我常告诉弟兄姐妹，如果你天国的通行证有了，那么今天你要来到美国，你就把天上的通行证带到地上。神与他的仆人同在，神与爱他的人同在，神要向爱他的人显现。所以神的灵要与你同在，内住在你里面，降在你身上，让你时时刻刻分分秒秒你一呼一吸一样的，没有任何的终止间断的，我就是神的儿女。所以很自然的，儿女的福是你的，圣灵的导航不会，那个圣灵不会被你搞乱掉了啊，也不会被你搞乱掉，是你自己封住了。有时候我们有了导航器在那里，可是我们把那个导航器给关起来，有可能哈。所以你根本拒绝圣灵在你里面运行，老用你自己的思想，那就是不同的结果。最后传福音的福，我们知道一个人在内室中跟神亲近，神非常喜悦，要报答你，来洁净你，更新你。一个人两三个人奉主的名聚会，主就在我们当中，以马内利的神与我们同在。当我们愿意传福音的时候，圣经上告诉我们说，我就必，耶稣说，我就必与你们同在，
直到世界的末了。所以一个人想要经历神的同在，你不太能够保证说我一个人独处的时候真的神来了吗？圣灵来了吗？与我同在吗？或是当我们在一起的时候，东讲西讲南讲，你也不知道今天神是不是在我们的当中。但是当你真的去传福音，有的人是直接，有的人是间接。间接就是你还不太会直接讲这些福音真理，不过你会架桥梁啊，你是说你会讲一些你自己，呀，我信主时间不长，不过我真的觉得我内心以前很烦躁的，现在有了平安，哎，这也是见证，对不对？还有你可以带着我们教会的小小的单张，有地址，有电话，有聚会时间表的哈，两三张带在手上，见了人，你有没有去过教会呀？你有没有信耶稣啊？啊，也许他有，也许他没有。那没有的，你就说，哎呀，有机会，可不可以？我们这个教会很好，那我们教会来坐一坐哈，就在这边哪里不远的地方，就这么简单，架起桥梁来。那这些神都会纪念你，而且与你同在。那传福音的福，那简直是又多又广，撒种有撒种的乐，而且神要让你30倍、60倍、100倍。所以很多你自己现实生活中一些出人意外的平安，还有一些神给你的带领，让你有意外的惊喜，你都不知道怎么来的哈。那我就告诉你，因为你先求神的国和神的义，这一切所需用的都要加添给你了。感谢主，所以神带领我们有这么多做儿女的福、圣灵内住的福、祷告蒙应允的福、天使保护的福、捆绑撒旦的福、天国百姓的福，还有传福音的福，难做到吗？难明白吗？不难啊，一点都不难。只要神与你同在就不难，只要你一远离神就变成很困难。但是只要你活在这样的领域当中，自然就往永生的道上直奔。如果你继续的看到你生活周遭的人跟你自己都处在这样，你已经告诉你自己，我每天都在走向灭亡。有些人信了主还活在这个领域当中，有的人信了主还借着科学、宗教、哲学、善行想要来赎自己的罪，那么那表示他没有信清楚。那圣经上耶稣告诉我们说，看哪，我在你心门外叩门，我在你门外叩门，若要听见我声音就开门的，我要进到他那里去，我与他，他与我一同坐席。那我们能吃到山珍海味，如果你肠胃不好得了胃癌，你能吃山珍海味吗？也不行啊。如果今天你属灵里面处在那个罪卡在那里，你想要得这些福，就好像你的属灵的胃口，哎，很好很好，可是你属灵的里面呢，老存在着一个不肯认的罪，那就像一个癌细胞在那里，所以你的属灵的胃口一直不打开，不想聚会，不想读圣经，不想祷告，听也听不下去，觉得烦躁，没有办法以领受。你这个时候赶快，神啊，主啊，你是我的大祭司，主耶稣，你的宝血遮盖洁净我。若我有什么罪，我自己还搞不清楚的，求圣灵来光照我。我愿意把每一个罪都认清楚，好让我得自由、得释放，好让我能够走神的路。所以，耶稣他已经告诉我们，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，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。所以我们愿意在神的面前，我们借着祷告、祈求和感谢，把我们自己完完全全承认我的罪。如果我还有哪一个没搞清楚，或者是说我已经认罪了，我还活在这样的光景里，那就代表还有某一个罪卡住。就比方说一个衣橱里有10件衣服，我问你认洗了没有啊，你说洗了，那可能10件里面你只洗了3件，还有7件该洗没洗的，可是你说我洗了啊。所以如果你觉得我都信主了，我都受洗了，可是又怎么一天到晚我都放不开呢，那就代表你一定有什么东西卡住了你。如果有撒旦仇敌来攻击你，你自己祷告力量不够，你可以来到教会，我们一起为你祷告啊。还有你是否是一下亲近神，一下远离神啊，一下靠近，一下远离。那一下靠近，一下远离，事实上是什么？就是远离，是不是？你应该是尽力的去亲近神，与主亲密，不要一下靠近。你好不容易把车轮胎给补起来了，你自己给它戳破，那不是又扁了吗？啊，那再补再戳，那你终
日的时间就在鼓啊戳啊鼓啊戳啊，而且还自己把自己戳破，没有意思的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当神把我们补好了之后，我们就要直往天国的路上直奔。我们在一起做个祷告啊，主耶稣，我们感谢赞美您，我们为这班弟兄姐妹，为今天我们张姐妹给我们带来的这美好的信息。主啊，我真是觉得这样的挂图是非常非常的好用，而且一目了然啊，也有小的单张可以让我们弟兄姐妹常常思想。我们愿意奔向永生的道路，我们不愿意走向灭亡的道路，但是我们要如何的奔向，又如何避免，唯有当我们停住脚步，停住脚步，我们回转，我们若不回转，不停，不听，不看，但是我们停要听什么呢？要看什么呢？主，我们感谢你带领弟兄姐妹每逢主日或者是周三能够来到你的殿中，我们就是停下脚步，我们停听看，我们要听听圣灵的声音，要听听神要教导我们什么，要指引我什么，要修正什么。谢谢主，我们要看主所看，爱主所爱，做主所做，说主所说，为我们当中每一位弟兄姐妹，每一位儿女，主耶稣，我们愿你，主啊，你的灵内住在我们里面，你的圣灵恩高也高抹，圣灵的恩高高抹，圣灵高高抹，让我们凡有耳可听的就应当听。